如果说中国是个集权国家，那个是不行的，中共是个集权政党，那个是不行的，那个是以后骂中共骂中国变成是红线，变成是不能做，是爱国者治港，美其名是爱党者治港，实际上是党爱者治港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说设立一个叫香港特区，一个叫做资格审查委员会，是对于那个行政长官候选人、特区行政长官的那个选举委员会的委员跟立法会议员进行资格审查。换言之，这一个就是类似伊朗神学式政权那个资格审查的制度。如果是我，如果是一些反共的人，基本上就被刷掉了。简单来讲是这个。第三个可以说是选举委员会，这个选举委员会是来选特首用的。大家知道这个选举委员会是小圈子，就类似一个小人大一样，1200人变成1500个人，四个界别变成五个界别，每一个要参选的人要在五个界别都要取得至少各15个人提名他。那这基本上如果有一个界别是共产党全部染指的话，那基本上没希望。所以第五个界别精心设计的叫做一个叫全国性团体代表。那这些妇联啊什么人大啦、政协都基本上全都是共产党的人。可以肯定他可以完全能够摆在那边挡住所有的人来这边参选。那更重要的是立法会的选举呢，除了有资格审查委员会去把关之外，70个人扩大到90个人，但是直选的议席从以前的占二分之一，就35席，缩小成为30席，只占三分之一。其他两个包括是功能组别，还有一个是叫做那个选举委员会所选出的人。可以肯定告诉各位，香港的民主已经完全黯淡无光。如果直选是要一个普及而平等的选举，换言之是一个没有筛选的选举的话，这是完全不符合联合国这个政治跟那个公民权利公约的那个第25条有关的规定，就普及而平等选举这一点，这个并不是 universal suffrage 普选的应有的做法。可以肯定这个是普选遥遥无期，而且甚至连香港的律政司都说现在选举制度是往后退了一小步，其实哪止一小步，是中共要洗版整个香港的那个选举制度，避免出现任何一个抗争势力所为的。那有人认为说那个民主派的那个议员会不会说，哎，温和民主派可以分到一杯羹，甚至港澳办的主任夏宝龙也说，好，那只要你温和的民主派呢，那可以对政府体制有批评，但基本上要做一个忠诚的反对派。那如果这个忠诚反对派能够成功的话，那可以跟大家讲说中共是成功的去分化那个民主派的温和跟比较激进的一个光谱。那这个地方是完全能够说要我们要温和民主派，不是我们，是要温和民主派彻底的跟这个所谓的反中乱港分子划清界限。这是夏宝龙说的话。这反中乱港分子就是那些抗争者。那可以肯定告诉各位，包括香港的民主党在内也不愿意这样接受。所以肯定的，现在是在一个剑拔弩张的时刻，民主的成分一定大幅的减少。而且可以肯定的是，整个选举制度已经不可逆转的被撕烂掉，摆在以后基本法的附件一跟附件二，这是香港这个民主化进程的一个丧钟，可以说是某程度上不可逆的一个丧钟，直到这个整个中国的政治环境有改变为止，否则这个地方一定会持续一段非常长的时间。而不是我单面片面的猜测，而是布林肯自己讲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3月10号的众议院外交委员会里面已经讲得很清楚了，他听证会上面是这样讲的，会对那些在香港做出严重侵犯人权行为的人采取行动，换言之会制裁措施把它执行下去，会把那些打压香港的人权
负有责任的人予以执行制裁。但是说不清楚的一点是，执行原有的制裁。和无论如何的，可以看到美国第一个声明是愿意接收香港的难民，而且持续研究当中。第二个是说，政治的那个参与跟言论自由是不应该是罪。美国也会跟香港人，不是香港政府，是香港人站在一起，而且明确的讲到，刚刚杨博士讲到的，这个是中国完全背弃中英联合声明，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已经是非常重要的。那刚刚主持人问到说，有什么样更有效的方式让中国感到痛？那你看到现在都是在强烈谴责、坚决反对，或者说在制裁有关的人的部分。大家要知道啊，一个外交的对垒不外是三个层次，一个是言辞的谴责，第二个是制裁，贸易的制裁、科技的制裁、金融制裁，第三个是军事的施压。那我觉得说对香港这个问题，现在还是留于第一个阶段，新政府还是留于第一个阶段。那到第二个阶段，制裁要增加名单，或者说增加烈度，那这个可能会有更好的一个效果。但我觉得更重要的是要击中中共最怕最痛的那个点，就是什么？就是钱跟经济。那你要击中它经济的命脉，要怎么样做？现在华为、中兴等等，这个跟香港没关，是美中之间贸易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那是不是说在这个贸易战上面不会把那些关税撤下来，甚至是要在这个地方要加大力度来对抗中共？这第一个。第二个更重要的就是刚刚第三个层面，就是军事的施压。大家看得到现在是罗斯福号、尼米兹号都巡弋南海跟各个地方，很多列强、很多西方国家也派遣他们的航空母舰，比方说英国有伊丽莎白女王号，德国也有他的那个舰队来到香港，来到那个南海，可以看得到这种态势会加剧。现在美国要救赎香港的重点是说怎么样在制裁中国加上就是所谓的军事的弹压施压的地方，还能恰到好处的使到中国共产党逼得他走向一条就是死亡的道路。这个地方就是以前川普时代一直做的事情，拜登的时代会不会延续这个政策，我们还是拭目以待。但无论如何，我们很清楚的一点是，美国这个趋势并不是任何人所可以煽动得了，应该是美国跨党派的一个共识。这个共识如果客观地发展下去，我觉得说对中共的那个压力是会最大。所以一制裁，二军事，希望这个地方短期内会有看得到的一个结果。是回归中共并不会就此罢手的。你要知道说选举，其实很多人很热衷政治，以为选举是政治的核心。其实在香港来讲，选举哪是政治的核心？它根本是一个饥饿、食之无味、弃之可惜的东西。你要知道香港的真正的政治，真正的政治是在民间，在公民社会，这是非常活泼、非常有活力的公民社会。这个是中共的大忌。你要看到这一次他所谓征服了香港的选举制度，基本上所谓完善制度就是篡改了香港的制度，毁灭了香港原有的一定民主元素的制度。基本上它是二次回归的一个手段，他不希望在选举地方再生枝节，不希望继续不断的有另外的 DQ 的人，所以他就是用个 SOP 啊，就基本上先有一个那个资格审查委员会，再加上啊那些不断的制度、不同的制度设计来做好这个防范。但不要忘记，二次回归所谓的完全消灭香港，把香港全部大陆化、中国化，它远远没有完成。怎么说呢？你看到教育里面，你的教材、你的老师、你的那个考评，基本上还在进行中呢。他最近香港有一个教科书，就是
雷锋叔叔，他不要雷锋同志啊，雷锋叔叔你在哪里啊？邓小平爷爷就是在那边去那个，就是你好，就写这些标题在普通话的教科书里面，可以看到整个洗脑教育已经开始了。社工、律师、法律的专业、国安法官、去除外籍法官，还有各个方面，包括金融啊，包括你在看到的所谓的所有的会计啊、建筑啊、医护啊等等专业，每一个东西它深入，而且要打击民政，要打击新闻媒体，要打击很多在香港已经设有网台的评论的记者的，他们完全没有被冲击得到。你看很多的报馆，很多的报社也在那边去做事。最肯定的告诉各位一点是，到现在为止，中共还是刚刚开始整个二次回归的进程。这个二次回归进程可以很快的去打击到香港有声的力量，所以这个体制外的力量才是中共看准的目标。香港人真的要在这个地方能倒就倒，能说出来的就要说出来，能改变的东西可能不多，但是最重要是保存元气，在香港的长与久地之下，能够默默的形成自己的组织，隐秘的组织也好，去延续这个抗争，守护自己的文化，延续自己的皇室经济圈。在海外的我们也希望说能够支援香港，声援香港，建立起一个壮阔的港人移民的团体，我觉得这个地方才是我们重中之重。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